哥，咱能不能先听一段啊？哎，看看这个南方的苏州相声，咱北方观众是不是合口味啊？对，我们俩打头阵，演一段我们很有苏州情调、苏州风味的，名字就叫苏州情调。好，苏州情调，看一看。来，欢迎两位。感谢咱们天津卫视啊，给我们南方的小社团一个展示的平台。哎，我们都是来自苏州的小演员。没错，平时啊在小茶馆里演出，是说的呢也都是有苏州情调那小资的相声。哦，苏州这个城市啊可听可看的地方非常多。那都什么地方可看呢？您比如说苏州园林。没错，什么叫拙政园、狮子林、沧浪亭、网师园？巧夺天工啊。没错，小桥流水、风景如画、藤萝翠竹、曲径优雅、亭台阁榭、青砖黛瓦、古色古香，让人流连忘家呀。那可听的地方呢？听听昆曲评弹。哦，这好啊。评弹一般是俩人表演。哦，您给介绍一下。一个男演员，一个女演员。啊，男的呢是弹三弦。没错，女的抱琵琶。哎，男的穿长衫，女的着旗袍。对对对，这个旗袍可太漂亮了啊，绣真丝火套红，绣团花啊，大开气儿到嘎着窝。大开这这不披着门帘子就出来了呀？不，大概其实有点开线，反正缝好了再上来呀。那唱出来可是悠悠荡荡，哎呀，就透着那么好听啊，让您听着浑身感觉呀，哎呀，哎呀，等，你别光说呀，说的人怪痒痒的。您在这儿给各位学一句啊，学一学呀。当着咱们天津的父老乡亲学两句苏州评弹，来唱两句。怕在座的朋友这个唱词不理解听不懂，那没问题呀。我给你翻译呀。啊，您把唱词负责介绍出来。介绍一下。那我负责唱。我负责翻译你的唱词。太好了。您注意听啊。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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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你这还没唱呢，这是伴奏。我让你注意听，这注着意呢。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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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还有点蜂蜜都是娘，您听像话吗？这不你唱的吗？人这是评弹开篇，杜十娘窈窕风流，杜十娘啊，杜十娘，您听不懂词儿没关系，您感受这个音韵美。苏州不光评弹这个声音美，您比如说那街头巷尾的叫卖声。哦，苏州的叫卖声啊，吆喝出来也好听极了。哦，是吗？啊，举个例子。您到了北京卖花的，比如说卖玉兰花的，他那个叫卖出来高门大嗓，嗓子也亮堂，吆喝出来也透亮。哦，这怎么吆喝呀？我给您想想啊，北京卖玉兰花的，北京的玉兰花。这是北京的吆喝，您听这嗓子多豁亮。北京叫玉兰花，到咱天津叫倍儿兰花。哦，称呼不一样了，吆喝出来就粗犷一点。哦，天津怎么吆喝呀？倍儿兰花啊。我不，这是吓人一跳，这个万象雨啊。苏州吆喝出来不是这味儿。苏州怎么吆喝？柔软。哦，您给学一下吆喝这个味儿啊。滋滋呼，波雷呼，呀来香，茉莉呼。这非常的那个悠扬的感觉，是不是？还有那个卖梨膏糖的，卖梨膏糖的，那个节奏就快一点了。
大家来请我李干堂，我是要的毛一方，请你过来尝一尝，吃着我的李干堂，身体没健康精神上，得得灵得灵灵得，啊，这多好听啊！这我听过着了，是吧？嗯。可是呢，现在这些个叫卖，嗯，随着生活发展，嗯，随着时代进步，逐渐淡出人们的视野。哦，挑小挑卖东西的少了，听不着了。嗯。不过也衍生出来那个新式的叫卖。什么叫新式叫卖？啊，有一回我在我们苏州园区，我那边外国人多点儿，听见一回用英语叫卖的。英语叫卖啊，英语吆喝呀，不是卖什么呀，他是那个水果蔬菜混到一起掺着卖、嗯、这怎么吆喝呀、啊、他还吆喝简单一点，嗯，他这味儿了，嗯 Tomato Potato Apple 我这头一回听说这英文吆喝，听完了，嗯，不管是中国人外国人啊，出来买都去了。这四样东西您买什么都行、啊、哎，不嗯，三样东西你没听仔细、啊、四样啊，这三样听仔细了，哪三样啊？人家 tomato 番茄 potato 土豆 apple 苹果，三样嘛。那您仔细说说啊， tomato potatoApple 三样吗？梨梨呀！谢谢两位，谢谢。你这里头你看啊，我们这个北方叫卖，学这什么玉兰花啊，到我们天津叫瓣兰花，这个过去传统上都有。有。那你后边这一段南方这个叫卖，苏州这叫卖，这是你自己创作的吗？不是啊，这是苏州的这个刘喜尧先生、啊、一句一句过给我的啊，因为我是北方人，河北人，我们在学这个南方叫卖苏州话的时候啊，我们很吃力。栀子花、白兰花、玉兰花，滋滋呼。哦，滋滋呼啊，卜哩呼，卜哩呼。夜来香，哦，夜来香，夜来香。哎呀，这说的这是嘛去？